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《爱情保卫战》，来看看今天请到的几位情感导师是谁。他们是情感导师周小鹏老师，欢迎；情感导师雷鸣老师，欢迎；情感导师曲薇老师，欢迎；情感导师莎娜老师，欢迎。了解一下这对嘉宾的基本情况，各位请看。你真的太自我了，你所谓的喜欢给我带来了太多的压迫感。和你在一起，我真的越来越没有安全感。我为你付出了这么多，为什么你就不能为我做出一些改变呢？你在生活中处处需要我去照顾，永远都是我在迁就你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们好像变得渐行渐远。我希望能给你一个确定的未来，可你却一推再推，我也不知道咱们该怎么样走下去了。有请这对情侣，有请。男嘉宾小袁25岁，来自河北公司职员；女嘉宾小吴29岁，来自天津话务员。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哈。主持人好。比他小几岁？我比他小5岁。人家当时给你介绍的时候，让你们去相亲的时候，你就知道你比他小5岁吗？是的，我介绍人怎么说的呀？介绍人就说这个女生可能比你大一些，成熟稳重，能够照顾你啊。然后我就说那正好符合我的要求。哦，你是要成熟稳重还是要能照顾你？都要有，因为我喜欢比我大的，而且我觉得能照顾我是最好的。哦，我就觉得他非常符合我的要求，而且对他特别喜欢。你喜欢他？我喜欢他。所以谈了一年多，对吧？对。啊，好像这一年多的恋爱，女生觉得你在控制她呀。嗯，不能说是控制吧，应该是什么？很多事情，我都觉得她没有做到位，而且我是为了她好，我是为了她着想。好，女生跟我们说说，男生的这个所谓为你好、为你着想，他都做了一些什么？就比如说我跟他出去玩的时候，他会经常翻我的手机，查看我和异性的聊天记录。而且我只要不回复你的消息，或者是我不接你的电话，你就一定会对我开始轰炸。那我给你发消息打电话你都不接，我那么着急又想找到你，那我肯定要一直的去联系你啊。可是我在工作，你也知道我工作很忙的呀。那你忙就是理由吗？你不能忙之前提前跟我说一声吗？谁可以保证说我可以随时随地的去报备一下呀？那你不报备不就是对我的不关心、不尊重、不在乎吗？除了管您这个还管什么呀？他还管我的穿衣服，就是我跟他在一起的时候，我不能穿露腿的衣服，而且必须是穿大长裤。夏天30多度的时候，我连穿凉鞋的自由都没有。那谁会穿那么露的衣服出去呢？哪个男朋友会让自己的女朋友穿那么露的衣服出去见人呢？他穿的有多露啊？他露了腿，露了肩，还露了背，就特别露，我接受不了那样的。可是我穿裙子他也要管我。那我就是觉得你穿长裤子好看呢，那不都是为了你好吗？为了你的安全着想呀。你是真的为我好吗？我发个朋友圈你都要管我。那你发朋友圈人家都是一天发一张或者发两张，你是一天发5、6、7、8张，你 P 的又那么好看，那你让我怎么想？你不就是想让别的男性都看到吗？现在谁发朋友圈是不 P 图的？更何况你认识我一年了，你不知道我一直有这种习惯吗？再说了，我自己开心不就可以了吗？那你如果单纯的是为了自己开心，你就把它设置成仅自己可见不就完了？那还叫朋友圈吗？那不然呢？我真的不知道你到底是怎么想的。不是，他发那些 P 过自己的照片关你啥事儿啊？就他 P 的太好看了，就完全不像他。不是你知道就行了吧？你还要让全世界都知道？没有，就是因为他那有 P 图软件不就为了 P 的好看吗？要不然要那软件干嘛呀？但是他手机上的异性太多了，基本上给他点赞评论的全是那些人。你这么没自信啊，小子？没有，主要是我这人特别没安全感，我看见他们给他们留言就好。这个等于着装上面限制，发朋友圈也有限制。对，后面还有更过分的呢，主持人。啥呀？就是我跟我闺蜜一起出去玩，我会跟她报备的，但是她每半个小时都要给我打一次电话，甚至还要把电话打到我闺蜜的手机上。那你跟你闺蜜出去玩，我只有给你打了电话，我才能确定你是不是跟你闺蜜出去的呀。
可是我已经跟你报备过了呀，更何况我按照你的要求去把手机定位都已经打开了，你随时都可以过来找我呀。我没那个时间啊，就算你把定位打开了之后，你跟谁在哪儿在干什么我都不清楚啊。所以这就是你再也不让我出去玩的理由吗？你出去问我白白担心着，而且我还没有安全感，那我直接把你放在家里边，我特别有安全感的。所以所有的错都是我的错了，你从来都没有错过了。那你看刚才说的那点事儿，不都是你的问题吗？我都是为了你好，我有什么错呢？每次咱俩吵架的时候，你敢保证每一件事都是我的错，没有你的错吗？你把所有的责任都推到我的身上，你觉得这样真的很合适吗？就算我之前有过一些错误，但是你比我大几岁，你就不能让让我吗？我都快被你逼到墙角去了。那你让让我，我觉得也没什么问题啊，而且我主要看重的你就是你能照顾我，你能包容我呀。哎呀，见过那个脸皮有一点点厚的男生，你这个算我见到的特别特别厚的一位了，兄弟。你咋这话你也说得出口啊？我自己就觉得我就是为了他好。你是为了为他好对吧？对。我问几个问题啊，你 P 图发朋友圈快乐吗？快乐。你不是为他好，为什么不让他快乐？他只是为了说，他只是为了让自己快乐吗？就是你不是说让为了让他快乐吗？他是觉得他自己快乐。你跟朋友出去玩快乐吗？快乐。你为什么限制别人的快乐？因为你在夏天的时候穿短裤快乐吗？快乐。你为什么限制别人的快乐？就因为他比你年龄大？因为我很没有安全感。那是你的事儿啊。但是我就想让他按照我说的来。凭什么呀？啊，算了，我也不能气啊。反正这个模式已经一年多了，说明女生在某些方面还是接受的。男生也说了嘛，我就是没有安全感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你要跟我谈就按我的来。对。你接受吗？不接受，这一年也过来了呀。行，那就是接受了呗。啊，对。还有什么？我跟你说，主持人，他还是一个妈宝男。嗯。在他过生日的时候，我和他还有他妈妈，我们三个人一起吃的饭，他竟然不太会用筷子。我不是不太会用筷子，我只是不喜欢用而已。我觉得勺子、叉子吃着饭都可以啊。你吃饭的时候是你自己在夹菜吗？全程都是你妈妈在给你夹菜。那从小到大在家里边都是我妈妈在给我夹，那出了门了我妈妈帮我夹菜有什么不可以的吗？你都说是在家里面你妈妈给你夹菜了，在外面你就不能有点自理能力吗？我觉得没什么问题啊，这不都顺手的事儿吗？顺手的事儿，所以说等你妈妈走了之后，你跟我说我妈说你嘴斜也是你顺口的事儿了。那我之前都没注意到这问题，后来我妈妈跟你见了面之后她跟我提了一句，我觉得好像也没什么问题，就直接给你说了。所以你觉得这样说对我没有任何伤害对不对？我就是直接说出来了我妈妈对你的看法而已啊，没有别的意思。可是这纯属是属于我的个人缺陷，我可以承认，但是你不觉得你妈妈做的有点就是管得太宽了你不觉得吗？我们两个人每次视频聊天的时候，你妈妈都要过来掺和一句。我自己的妈妈关心她自己的孩子，这不很正常吗？那也用不着每次我们视频的时候都过来吧。那她随时来随时看喽。随时来随时看。好，那你告诉我，我们每次吵完架之后，你都是一个电话通到了你妈妈的那里，告诉你妈妈说我们俩吵架了，你从来都没有跟我道过歉，反而都是你妈妈来跟我说道歉，而且还说你不懂事儿。那之前我们俩吵了架，我肯定会跟我妈妈说这件事啊，但是我就没有认为我自己是错的，我认为你是错的，但是我妈妈告诉我说她会帮我处理这件事，我就让她帮我处理了。所以你妈妈的处理方式就是他并不会教给你如何去做，反而是他亲自过来跟我道歉吗？这不都是我妈妈能帮我处理掉的事情吗？这不很简单吗？所以你就可以把我和你的微信聊天记录直接截图给你妈妈看，一个字都不差吗？那我们之间有什么不能给我妈妈看的呢？你不知道聊天记录属于个人隐私吗？我不觉得那是什么多隐私的事情啊，我觉得都可以给我妈妈看啊。我真的觉得我听得有点瘆得慌，这是恋爱谈的瘆得慌。哎呦，主持人，你知道，本来说好的是我们俩人去云南旅行，结果就因为他妈妈说杭州更好玩一些，他趁着我不注意的时候，把机票和酒店全都给我改签了，就在出发前一天改签的，然后当天才告诉我。那我妈妈去的地方多，她认为杭州好玩，我当然要去杭州了。
那你有没有想过我的感受？我想不想去杭州啊？你为什么不跟我商量一下呀？那当然要先尊重我妈妈的意见啊。好，尊重你妈妈的意见，咱去了杭州了，那就说说咱去杭州之后的事儿吧。你到了杭州之后，每天早晨、下午还有晚上，你都要跟你妈妈视频，而且每次聊天的时间都已经没有办法让咱们去景点玩了。那我到了杭州，我的安全我肯定要跟我妈妈汇报一下，对不对？那我除了说安全的事儿，我还要说我在这一路上看到的什么任何的好玩的事儿，我都要跟她说啊。那你觉得咱们有什么好玩的事儿吗？咱们在杭州的这几天本来定好了好多景点，结果一个都没去成，就是因为你在一直跟你妈妈视频。那我怕她担心我吗？你怕她担心你，所以就一直跟她视频，你就没有再顾及过我的感受。最过分的是有一次我去她家，我竟然发现他的内衣和袜子，他都这么大了，还是他妈妈在给他洗。那我从小到大都是我妈妈帮我洗的，那现在有什么不一样吗？难道你不知道妈妈的年龄已经很大了吗？你就不能自己抢过来洗吗？都是顺手的事儿，就一块洗了呗。你这都已经不是妈宝的行为了，好吗？你这都已经变成了巨婴了，你自己不觉得吗？你生活上不能自理就算了，精神上也没有办法自理。啥意思？就是我们俩每次吵架之后，他都会在朋友圈发一些特别恶心的一个朋友圈。啥叫恶心？就是我前两天他还发了，我已经截过图了，您可以让大家看一下。行吗？同意吗？看吧看吧，来呗。你说无论我变成什么样子，你都不会离开我，于是我摘下了面具。这是啥呀？这就是我跟他吵了架之后，然后我心里特别难过，然后我就在朋友圈发一些比较悲伤的文案之类的。吵架的时候你发就算了，主持人你知道吗？这前两天发的这个是我们俩没吵架的情况下他发的。还有就是我当时看到朋友圈之后，我就问他，我说怎么了吗？怎么心情不好的？是我哪里惹到你了吗？他就跟我说没事儿，没事儿之后我就去忙我自己工作了。然后过一会儿之后，就到了深夜的时候，我发现他又发了一条。那我跟你吵了架，就算是和好了之后，每次我想的那些事儿，我依然会特别不开心啊。我当然因为我不开心，我当然所以我要发了呀。可是你有什么话不能跟我直说吗？我不是你女朋友吗？那我万一跟你说了之后又吵起来怎么办呢？那你总得告诉我你到底是因为什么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吧。你真是，你管他因为什么呢，这不合适就赶紧跑啊，多压抑啊，听着。可是我就想让他改嘛，谁想到他会这样。是是是是是，好，往下说。可是什么？可是他们家养了一只猫，很可爱的一只猫。然后他竟然跟我说，如果这只猫接受不了我的话，他是没有办法真正跟我在一起的。因为这只猫我养了很多年了，都养了七八年了，你要是真的爱我，你肯定也会同样的爱他，对不对？那么你要是想对我好，你也要对他好啊。我是跟你交往，我不是跟他交往，更何况我可以做到说我让那只猫慢慢的接受我。可是你不觉得你说这句话就很让人心里很难受吗？因为我觉得你如果真的对他好了的话，他就会也会对你好呀。那么你不就是真的证明了你不是，你是让女生接受猫还是让猫接受女生？让猫接受女生。哎呀我的天，那猫接受你了吗？接受了，所以才在一起一年吗？哎呀不容易啊，挺坎坷的，除了妈妈还有猫，这恋爱谈的。你刚才一直在说我的事儿，那你自己有什么问题你不知道吗？之前我自己去跟朋友一块吃饭的时候啊，我喝得很晚了，然后我就想让他过去接我一下，结果呢他跟我说你自己找个代驾回去吧。那你不觉得你这么做有点过分吗？那你应酬的位置离我很远，我到那儿的话都够代驾去好几回的路程了。那叫一个代驾多贵啊，你自己打车过来才几个钱啊。那你不需要给他钱吗？那给他钱，但是一个代驾也很贵啊，他打一个车20，一个代驾200。可是半夜11点呀，我把你送回家之后，难道我要住在你家吗？你可以住我家，但是你不过来就让我特别寒心啊，我就觉得你一点都不在乎我。我觉得你根本就没有为我的安全来考虑，我路上要出点什么问题你根本就没有办法负责，对吗？但是我身边的朋友都是这样啊，他们的女朋友都会去接他们啊，为什么你不能呢？因为我比他们高尚好不好，我做不到。特别好啊，这句话说得特别好，希望其他的事都照此办啊。这台有什么
么不好的姑娘？她还有一个最让我感到失望的一件事，就是她之前大大小小的节日还有生日，我都会给她买礼物，然后给她送礼物。之后我自己过生日，她送了我一条非常简单的皮带。我为你花了那么多钱，一共花了24700块钱，你却给我送一条简单的皮带，我真的搞不懂你什么意思。那条皮带是我亲手给你做的。但是我妈妈告诉我说，一个不会给我花钱的女生一定是不爱我的。你怎么就知道我没给你花钱呀？我进到了人家专卖店，我去选材料，然后我再按照他们所教的制作的方法去一针一针的给你缝上，我这些都不需要花钱吗？那你花的这点钱还不够我一个零头的呢，我为你花了这么多钱，你就送我一条简单的皮带，你觉得你对得起我吗？在你心里钱比情谊还要重要吗？对啊，我觉得证明你是真的在乎我了。行，好，可以可以，没问题。这样吧，以后啊你给我花了多少钱你告诉我，等你过生日当天我如数转给你，一分都不会差你的，这样总可以了吧？我觉得这样我心里其实挺满意的。好，小伙子你可以。那24700多是你有账单的是吗？对，每一笔钱我都会记得。目的呢？就是形成了这个习惯，就是想知道我给他花了多少钱。好吧，你一直说你很用心，你对我很用心，但是我一点都没感受到。之前我跟你一块出去吃饭，你因为一个加班电话你立马就赶回公司，还有我跟你出去逛街，你一直在那儿低头玩手机，让我一个人在那儿逛，然后我问你在干嘛，你说你在回工作的消息。现在谁下了班还在回工作的消息啊？我有给你看我的记录啊，难道你不知道我是在干什么吗？我确实是在回工作的信息啊，我没有干其他的事情啊。但是谁下了班不能自己支配时间吗？谁敢保证下了班之后一定可以保证不加班啊？我就不加班啊，我从来下了班之后我不会接领导电话呀。那你觉得你现在这样的话跟同事跟领导的关系很好吗？那我不在乎啊，反正我不会接他们电话。你当然不在乎了，你的工作是你妈妈给你找的，如果没有你妈妈的话这份工作你根本就找不到。我跟你不一样，我需要靠自己的努力去站稳这个地方，否则的话我失去了工作我没有办法靠你养我。行，就算你这三件事你都有这么完美的解释，那最后一件事你怎么解释呢？我自己不小心在家把腿给磕破了，流了血，我受了那么重的伤，我让你过来帮我包扎一下，你又怎么做的呢？主持人，我跟你说这件事真的特别的可笑。他给我打电话的时候他哭着跟我说我受伤了，很严重很严重，然后我就以为是多大的伤口呢，我就放下手头的工作我就去了。到那之后我就很无语，磕破了一点皮，流了点血而已。咱们的思维肯定是我拿一个创可贴，或者是我拿一个碘酒，我自己擦一下，自己去包扎一下。没错。但是他竟然直接给我打电话，让我过去，而且见面之后，他跟我说我要去打破伤风针。你打什么破伤风针？你截肢不就好了吗？你看你现在说的话，你现在对我这么恶劣的态度，之前家里还一直催我要跟你结婚，我连房子都买好了。我跟你说这个事儿的时候你就一直在那儿支支吾吾的，你不是想吊着我吗？现在你这样的控制欲，你这样的妈宝，你这么巨婴，你觉得我敢跟你结婚吗？结婚之后我要过什么样的生活呀？那我做这点事儿不都是为了你好吗？我又有什么错呢？我今天就开眼了，就是过去总是听妈宝男妈宝男，今天算是真的碰到了妈宝男。除了妈宝之外还有一系列的问题，后悔不后悔？说实话，有一点后悔。想不想跑？想。确定吗？不确定。为啥？我觉得他应该是可以改掉这些的，因为毕竟我跟他在一起一年了，我也是对他有感情的。我希望他把这些都可以改掉，这样的话，我是愿意跟他继续走下去的。你确定爱这个女人吗？我是很喜欢她的。只是喜欢，不是爱，是吧？因为其实我一开始是喜欢他，然后后来的话就因为他对我特别的不关心，而且有的时候就一直在忙工作不管我，我本来是有爱的，但是后来好像就慢慢的消失了。所以其实应该跟他分手，对不对？但其实我也不想跟他分，因为毕竟他这么照顾我，有的时候还是很包容我的，我觉得他有能力对我好。你认识他之前还谈过其他的恋爱吗？没有。行，那我知道了。来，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姑娘你干嘛呢？这么不尊重自己呢？
我跟你说，你有几个不尊重。第一个，你不尊重自己的感受；第二个，你不尊重自己的原则；第三个，你不尊重你自己的底线。所以总体来说，你幻想大于现实。离开就好了，我都不知道你吵什么吵，有什么可吵的。你觉得他真的能改吗？29岁还这么不切实际。他都说得很明确了，我所有的生活你都得按照我的标准来。我们这个社会上有不同的婚姻标准、生活标准、原则标准，每个人都有不同的。我们能做的是选择跟我们同类标准的人在一起，而不是差异太大的人。你偏偏要选一个跟你差异这么大的人。我唯一能帮你想到的原因就是29岁你太着急了，你恨嫁，你觉得自己可能没有那么好看，所以你要把自己 P 得特别的好看。你觉得自己可能没有人喜欢你，所以只要这个人说我给你买房了，然后我们家只要猫接受你，我妈接受你，我们就能接受你，你就特别渴望得到别人的接受和认可，于是你委曲求全，就想要求得那一点点别人对你的爱，没用。当你跪着乞讨爱的时候，你只能乞讨来白眼儿。所以姑娘走吧，呼啦呼啦跑就好了，想什么改变的呀。同样对男生来讲也是一样的，你别跟他在一起，他不适合你，真的一点都不适合。他有脾气，他不会关心人，他也没有办法做到你想要的无微不至的照顾。特别是你腿受伤那一天，我觉得他最应该做的是直接打120，这么受伤的严重性应该直接120给你拉到医院去。所以既然这个人不符合你标准，你也跟他在一起干嘛呢？找你想要的，你妈妈的标准也好，你的标准也好，都可以。你看看有没有哪个姑娘真的愿意完全接受你的标准，好好的去寻找爱吧。所以两位，爱是什么？爱就是在一起舒服。他的标准如果你觉得不舒服，那就离开。同样他的标准如果你也觉得不舒服，就离开就好了，别苛求对方改变，这样只会耽误自己的时间。我问一下，你为什么要去杭州啊？是因为我先问一个问题，去杭州那趟旅行谁掏的钱？我们俩 A。 但是决定目的地的是他妈妈。对，你自己掏的钱变成了去杭州，你很有意见，你为什么要去？我也想不去，我要不去的话他一直在跟我闹闹呗。你可以不去啊，你为什么要去？因为我想跟他有一次单独的旅行。哦，因为他所以你去了是吧？对。然后我再问一下，他们家猫终于接受你了是吧？对。其实你觉得他说的对吗？你真心对我们家猫好，我们家猫自然会对你好，我们家猫到最后就会接受你的。你觉得他说的对吗？我觉得不对。但是猫接受你了。那是因为我是真的喜欢猫，所以他才会接受我呀。你喜欢他妈吗？这句话可以变成你真心对我妈好，我妈自然就会对你好，然后我妈就会接受你的，只不过现在还没变过去而已。你喜欢他妈妈吗？不喜欢。你是喜欢他妈妈还是更喜欢那只猫？猫。哦，但是没关系，你看啊，为了他你可以去杭州，为了他你可以让那只猫接受你，早晚为了他你也会让他妈妈接受你的，不管你付什么代价。因为100步你已经走了50步，刚才你自己也说了嘛，再怎么说这不是也1年了吗？将来还有机会，你可以说同样一句话，再怎么说这不是也1辈子了。可以，100步你已经走了50步，加油。我讲明白了吗？明白了啊。记着，他来找你的时候他说我就想找一个会照顾我的，他说的照顾可不是说在日常生活当中的照顾，他那个照顾啊其实换两个字更合适，我就想找一个能容忍我的，我一看你就特合适。合适什么呢？合适你一辈子照顾我，意思就是你一辈子容忍我，一辩一次按我的方式来，是这意思吗？就我觉得他是足够照顾我的。哦，照顾你的情绪对吗？对，为了你开心不让你伤心，他终于让你们家猫接受了他对吗？对。姑娘，我讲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那你明白什么了？我不该跟他在一起。
起了。男生是妈宝男，你是男朋友女。你那个微信我看右上角写的什么宝宝，对他的称谓吧？对。什么时候把他当成宝宝了？就是他有两个逻辑，绝对能够说服你一软一硬。硬的是，我有什么错？哎，你慢慢就被他同化了。对啊，他没错，按他规则走吗？他哪有错？他只有命令，你只有遵从。另外一个啊，他真错，你比我大，就不能让着我吗？哎，一软一硬，就把你拿住了。你的核心，你为什么变成了一个男朋友女了呢？因为你内心不够自爱，你内心还有点自卑。这是他给你的呀，你想让他尊重你吗？不好意思，他连他妈都不尊重，他凭什么尊重你啊？他要真尊重他的母亲的话，怎么可能他的母亲给他介绍工作，他如此之慢待？老板别想在下班时间找到我，我不管，那是我妈给我找的，反正有什么你兜着。他没有付出努力的事情，他当然不会看重。就如同你怎么这么容易就跟在一起了呢？是他看上的你哦，好像是很有赏赐的意味哦。你成熟，你稳重，你可以照顾我，所以我选你，你只有被选的份儿。你凭什么让他规定你的穿着？你凭什么让他看你的记录？你凭什么让他支配你的人生？一点话语权没有啊！你想让他尊重你吗？不好意思，他丝毫不够尊重你，因为你自己都看不起自己，谁会看重你呢？这是核心呐、啊。你呢？自私，只有自己，什么对自己有利就选什么，压根儿不会看重你周边所有人的感受。在这段所谓的情感当中，只有利用。这个女人可以对我有利，当然要听我的了，而且你还用你的所谓的理论去控制她，她很快就会离开你的。她不是猫，她更不是你的母亲，她不是宠物，她也不会照顾你一辈子。就这样。我并不觉得他是严格意义上的妈宝男。为什么女生会深陷在妈宝男这个泥潭当中无法自拔？是因为在跟妈宝男一开始相处的时候，女生是处处被关怀被治的，他们一点都没有察觉到这个男生是个妈宝男。为什么？因为妈宝男的男生，他是从小一直和妈妈在一起生活，爸爸的这个位置是缺位的，所以他长期受母亲的关照和疼爱，他更了解女性的心思，所以他会细腻温柔体贴。对于他爱的女人，他会关怀备至，所以这个时候女人就会陷入到这种陷阱当中。她看到的是虚幻现象，都说哎呦这个男人太懂我了，他是个暖男，但其实一些他的背后都是妈妈给予他的，因为他长期受母亲的这种思想的熏陶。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，一般妈宝男的那个男生往往是好被控制的，他这么有主意，他哪是妈宝男啊，他是打着妈妈的旗号伪装成妈宝男来控制你。而且你真的听你妈的吗？也不见得，你一点都不是听妈妈话的一个孩子，只不过是选择一些对你有利的、偷懒的、可以不用你付出劳动力的、可以躺平的一些话去听，对你有价值的、对你有益的一些话。你只要需要付出劳动力，或者说你只要觉得累了，那些话你是一定不会听的。所以你说白了，你就是懒，什么事儿都是妈妈去处理，什么事儿都交给女朋友去处理，你干嘛呢？所以他对你完全是一种掌控和控制，而他的这种掌控和控制是裹挟了一种为你好的名号，把你架于这个之上。如果你要是不接受拒绝的话，你就显得你不知好歹了，这种行为多么卑鄙啊，你还不赶快跑。他是因为爱你和你在一起吗？不，因为你好控制，所以选择了你。对于这种荒唐至极的感情，姑娘，我相信你的恋爱经验也不是很丰富，你可能也是在找一个为了结婚而结婚的对象，但是你要尽快摒弃这种的观念。如果你是抱着这样的想法去找男朋友的话，你找一个散一个，所以你的价值观也有问题。就这么多，谢谢。
哎，你这小子，我跟你说，你有什么权利限制一个女生穿什么？你有什么权利查一个女生的手机？你有什么权利要定位一个女生？姑娘，快跑吧，有多远跑多远，你得改变了。其他的不说，你们自己考虑，一起进入真情六十秒。哎呀，我觉得你真的对我很照顾，而且也很包容我。我一开始喜欢上你也是因为你的成熟，你的稳重，还有你的细心体贴。可是我以为我的对你好，结果却造成了你很深很深的伤害。我觉得以后我一定会痛改前非，然后好好的对你。跟你在一起这一年当中，有快乐也有痛苦，你对我的控制，你的妈宝，我真的是我最受不了的两点。我现在，我刚开始跟你在一起是因为你的天真可爱，但是这却成了我们这段感情的一个没有办法说的一个。哎，谢谢两位，请回吧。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欢迎登录优酷视频收看节目的完整内容。来吧，做预测吧。男出女不出？我认为两位都会出。我觉得双不出。男出女不出？来吧，咱看结果吧，请开门。最后就是一句话嘛，男生好好成长，女生有尊严的去爱。了解下一对嘉宾的基本情况，各位请看。我们在一起快一年了，我觉得他对我的爱太霸道了。我的性格本身就比较强势，但他比我还强势，我很不能接受。我们俩的脾气都不太好，平常吵吵闹闹也算是一种相处方式，但他总计较的特别多，让我很苦恼。他很大男子主义，对朋友比对我都好，我觉得他不够爱我。我虽然有一些缺点，但我对他是一心一意的，希望他对我要求别那么高，多互相理解。有请这对情侣，有请。小兵22岁，来自山东地铁安检，有请。小严22岁，来自河北培训机构助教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啊。怎么认识的？通过他的一个死党介绍认识的，他就觉得我俩脾气啥的就比较合得来。哦，你们俩现在怎么样？我俩现在不合，我觉得他本身他就很大男子主义，这个是我受不了的。因为其实我本身也是一个很强势的人，但是我没想到他比我更强势，而且啥啥都要听他的，凭啥呀？而且这人吧，嘴还特损。其实我朋友都说我嘴损，我没想到碰个硬茬儿，嘴还比我还损。碰到硬茬儿了啊？对。啊，这怎么个损法？因为我是个专科嘛，但人都想提升自己啊，对吧？我就寻思着，哎呀，报个专接本，我提升一下我自己。他一直泼我冷水，他说我啥？说我不是上大学的料，还说我浪费国家资源。那我这你身上什么人啊？那我这不也不是也是为了你好吗？不想让你那么累吗？那我现在在做助教嘛，然后我第一个找的那个工作，人家机构经营不善黄了，我现在在做第二个，那他咋说的嘛？他说我给人家搞黄的，人家机构都没说啥。那不平常就是说，你说情侣之间一起开个小玩笑，对不对？如果说天天毕恭毕敬的，那在一起还有什么意思呢？你开玩笑归开玩笑，老给人泼冷水。而且我平时我喜欢练练瑜伽呀，因为我想的23还窜一窜嘛。其实主持人你也能看到，我也不高。我今天特地为了配这玩意儿，看我还穿着双高跟鞋呢，我就特地为了配它。刚才说为了配什么？这玩意儿，哼！你知道为啥我这样称呼他吗？就因为我的身高，他一直叫我小搓蹦豆子呀，什么矮冬瓜呀，然后我就一直叫他这玩意儿。就这事儿，主持人，他还就是说拿我来开玩笑呢，给我起个外号叫什么河马心。先生，您说我本来就是这体型了，还叫我河马先生。我有一个很酷的一个微信签名，叫人狠话不多，
您猜他给我一个备注叫什么？叫人肥话又多。您说这不是往我伤口上撒盐吗？那我妈都说了，鱼找鱼，虾找虾，你嘴损所以才能找到我这样嘴损的，所以你叭叭啥呀？你叭叭，这不挺好的吗？你看，互起外号对吧？说明都有爱。还有啥？就还有这个人，他特别大男子主义，就死要面子活受罪，就打肿脸充胖子。可能他长这么胖，就是打肿脸充胖子充的，我告诉你。然后他平时聚会喝酒啥的，我也不管，对吧？毕竟男人的事我也不管。然后他还喜欢特别喜欢带上我，他就说他说啥说，哎，我女朋友这么漂亮就带上。其实我心里也挺美的，就被别人夸一下。而且其实他知道我特别不愿意去，然后呢，他就会给我买点小礼物，小恩小惠，就给我点意思，就是说你跟我去，冲个面儿，对吧？撑个面儿。然后我就去了，我寻思着啥呢？我就收敛一点，因为我这人平时就是比较强势吧，我就收敛一点。我说我在旁边，你吃着，我看着，你说着，我听着，对吧？我以为这就可以了。我万万没想到他，我跟你说他多过分。把我当小丫头子使唤呀，又让我夹菜吧，又让我倒水吧，怎么我是你的小丫头子、啊、咱出去你说我朋友都在那儿，对不对？我去找服务员夹菜啥的，你和我的朋友在一起不觉得尴尬吗？而且最过分的不是这个事儿，是什么？是后来吃饭吃到一半，我跟你说他干啥？啃肘子。他当时穿的衣服可贵了，我给他买的，本身我工资就不高嘛，然后我给他买的衣服可心疼了。他吃肘子，他平时就咋咋呼呼的，就邋里邋遢的也就算了，我给他洗个衣服也没事儿，对吧？那天啃肘子，把肘子那肉掉衣服上了，我当时给我心疼的呀。最严重的是我这人有点强迫症，主持人你也能理解，就是爱干净洁癖嘛，强迫症。我就说你脱了，我去给你洗一洗，这样也秀个恩爱啥的。他不乐意了。那当时我身上穿了一件衬衣，我朋友带着他们的家属都在。你说我本来就这体型，我再把衣服脱了，我就这么晾着。那我妥协了呀，我说我让他。你这样，你给我个面，我给你个面，对吧？我说我给那个服务员借个小肥皂，我说我给你买瓶小矿泉水，我说我搓吧搓吧，我心里也，哎呀，舒坦一点，我就继续吃。我和我的朋友就是说在一起吃饭，你说你又过来又倒水又擦又搓，你说你也收了我的东西了，不应该多多少少给我点面子吗？然后他多过分，还在后面。主持人，你也能看到我俩的这个身高差啊，他1.9米，我1.5米，然后他拎我就跟拎那个小鸡崽子似的，你知道吧？当时他蹭一下火就起来，就因为我在脱那个衣服嘛，砰下的把凳子就弹飞了，就给我拎出去了。我当时胳膊生疼啊，就差脱臼了。把我拎出去之后，就跟个驴一样对我又吼又叫，说我心里有病啊，什么让我脑子去看医生啊？我看有大病的是你吧？那当时不是因为你的声音太大，我吵不过你，再加上我朋友都在，咱当他们面不吵不太好，所以说我才带你出去的嘛。那主持人，你说是面子重要，是我重要呀？你得问他。那面子重要，我重要。如果面子重要的话，你今天为什么会站在这儿？如果我重要的话，你今天又为什么会站在这儿？那你重要，确实是你重要，因为当时你声音特大，我确实也在气头上，对不对？就这点呢，我当时也给你道过歉。大男子主义，嘴损是吧？对。但是我看你好像还挺喜欢，是不是？因为看第一眼就看上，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就看上这男的了。啊，行。还有什么毛病？主要是他变了，我觉得。啊，怎么变了？就俗话说嘛，爱情手别抖，全靠感觉走，对吧？为啥他说我说他变了？因为我爱情什么？就爱情手别抖，全靠感觉走。我就是靠感觉。翻译成普通话是。就是我觉得啥，爱情它没有就是约定俗成的东西，就是你也不要紧张，就那意思，就全靠自己的感觉，就凭心里的感觉，我就认定他了，或者说我觉得他不合适，或者说我觉得咱俩不行，都是靠感觉的，对吧？对对对，挺好的。我感觉不听你们的，自己感觉来。我感觉他变了，他就是变了。那为什么说他变了？因为他追我的时候，他追我一个多月嘛，就追我的时候又送花又送礼物。其实送礼物其实不是最重要的，最重要的是他那份心意啊。就不管是我生病还是日常各种细节都照顾得特别到位。自从这玩意儿把我追到手之后，我跟你说，就跟那个学生背完书把书抽一扔一样。现在对我一点礼就是仪式感呀，什么安全感呀都没了。平常每逢过节节日啥的，我也有过给他发红包，对不对？你说他如果想吃点什么，想要点什么，自己去买，那他不好吗？再就是你也看见我这膀大腰圆的，哪像有仪式感的人呢？主要是啥？有一次好不容易，哎，脑瓜子开窍了，就说咱俩去滑个雪吧。哎，我一听我可开心了，我美好几天呢。然后我就精心打扮了一上午的妆呀，哎呦，就美滋滋的跟个小公主似的。结果我俩到了那儿，好不容易排上个大死队呀，
就因为有一对情侣插队，他跟人差点干起来，就跟个拦不住的二哈似的，跟人干起来，然后我俩被工作人员轰出去了。那当时就是说带你出去，咱那个滑雪场那么冷，咱拿的设备又那么重，咱好不容易排大半天排到的，凭什么让他们插队啊？不是，那主持人你觉得是插队事儿大，还是我俩被人赶出去事儿大呢？再就是我跟人吵吵的时候，您看人家女朋友怎么做的，再看看你胳膊肘往外拐，一点不向着我说话。他不讲理，我还能不讲理吗？咋了？就人家插队，人家女朋友不讲理，男朋友也不讲理，一对都不讲理。然后他就觉得我拦着他了，我担心他安全嘛。嗯。然后他就觉得我胳膊肘往外拐，你说过不过分啊？后来就被轰出来了。对，就因为这个事，我难过好几天呢。嗯，当时是把咱们轰出来了，你电话给我拉黑了，微信给我拉黑了。当时呢，我也寻思是这事儿我办错了，我拿一束花，我去带着诚意去给你道歉。那你咋不跟主持人说说那花最后怎么样了呢？那花最后被他扯成两半了，扔垃圾桶里了。哎，主持人，当时我带着花我去敲他的门，是不是？我送过花过去，这一顿冷嘲热讽，人街坊邻居都看着呢。你说我这脸往哪儿放啊？我跟你说，主持人，他拎那个花，正常男的就道歉，你也见过，就捧着个花，他拎那个花就这样拎，跟拎那个炸药包袱似的就来了，然后叭叭叭敲门，一脸大爷样，那他好像就在说，爷给你台阶下了啊，别给脸不要脸的，就一副那样就来了。你觉得我能不气吗？我本来我心里就有委屈了，然后你跟一副大爷样一样，你就呜吱呜吱的过来了，我能不生气吗？那只是你的理解，这么长时间你还不知道我吗？就是我这体态，你不管怎么装，他也装不出那种理智彬彬的样吧。你去道歉，你就应该接受人家情绪上面的反扑，对不对？那咱说两句归说两句，你说的有点重吧？说什么了？那叫冷嘲热讽了吧？我嘲什么了？哎，你不是说你不在意我吗？又咋地的？哎，找谁找谁去？来找我干嘛呀？这是你当时的话。我当时就是在气头上，你可以在气头上把我胳膊拽成那样，我为什么不能在气头上对你冷嘲热讽两句？哎呀，说的也是。后来把花扔那儿走了。对，然后就为这事吵了好几天呢。这是第一个事儿。就后来一开始他夸我拍抖音好看，完了我没想到后来他因为这个抖音我俩吵架了。因为我这人其实没有什么特殊爱好，就是喜欢平时拍拍抖音呀，拍拍照片呀，录视频呀。你也知道我们二十来岁的小女孩嘛，大家风华正茂的年纪，谁不喜欢记录生活呀？他倒受不了了，说我跟我的一群狐朋狗友成天不干好事。主持人，我当时跟他在一起的时候，见他第一面感觉他特单纯，您知道吗？自从在一起了以后不一样了，每天跟着他那些个小姐妹啥的，就天天出去，哎，又这个网红店那网红店打卡，又模仿人抖音上那害羞舞，哎，捂着脸这样扭啊扭。您说他这样真的好吗？那我二十岁的时候啊，我不扭，我不跳，我不蹦蹦跳的，难道我等七十岁哦，我拄个拐棍，我在那儿擦玻璃，让我们一起擦玻璃，我这样吗？你觉得合适吗？而且最过分的是啥？他总是因为他的死党来跟我吵架，就是因为我俩是因为他死党认识的嘛。然后呢，他死党还没有女朋友，他就说让我把我的小姐妹介绍给他，就因为这事儿狠狠地跟我吵了一架。我当时我也是说了，就是说把你那些个不爱玩的小姐妹介绍给我的朋友，因为咱俩毕竟也是通过人认识的，咱要懂得感恩，吃水不忘挖井人嘛。那你还想咋感恩啊？我俩谈恋爱一年了，他都感恩一年了，你还想怎么感恩？帮忙给他磕俩响头烧柱香？那磕俩小头，你这有点强词夺理啊。而且主要是不光因为这一个事就跟我吵架，别的事也跟我吵架。那别的事不是就是因为就是说有时候我们两个一起出去玩嘛，出去玩就是说我死党夜班平时不给我打电话，只是他有急事的时候才会给我打个电话，就是说需要我帮忙。然后我说我跟我对象在外面呢，不行带我们对象一起去。他说行啊，没问题，你关键是那时候你不去，你这能赖到我吗？哎，主持人你评评理啊，我的约会被打扰了，我还得陪着他去跟他死党玩，你觉得这合理吗？那我也说过了，就是因为他有急事需要我帮忙了才会给我打这个电话。那也不能天天有急事啊。行吧，这听明白了吗？就是朋友关系处理的也不太好嘛。我感觉好像他永远把死党排第一，然后把我排在末尾。假如说咱俩以后养了条狗，是不是狗都得排在我前面呀？这你稍稍微微有点浮夸了吧？那你生活中的确是把我排在最后面了，而且他平时什么事都要让我听他的。啥事让你听他的？就拿我俩最基本的矛盾来说，就我俩以后的发展。发展。对，因为他为什么会来天津呢？是因为他的那个死党在天津，但是他的死党现在要回他的青岛老家了。结果他就动摇了，
他居然想跟着回老家，把我一个人落这儿。他也不是说我动摇了，主持人，我只是就是说我们两个不断的争吵，我是想我们两个换个城市，然后磨合磨合，看看会不会好一点。再加上我也拿出了我的诚意，我在这边呢有一辆就是说那个小型的越野车，我也说就是说把这辆车卖了，然后给他的父母，就是当做定亲的钱吧，就是说让他的父母安心放心把闺女交给我，对不对？然后他就是死活不同意。什么叫我死活不同意呀？难道咱们仨在青岛就不会吵架了吗？我觉得只要有你思想在的地方，咱俩就会吵架。而且我觉得结婚不是说你我的问题，对不对？结婚它是两个家庭的问题，就说大了说是两个家族的问题。在我感觉来说的话，就是说那种平常的小方向来说，小决定我也都问过你，我也都听你的。但我感觉这种大方向的事儿，都应该由我们男人来决定。毕竟我不是给我自己找了个妈。都什么年代了，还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？我问几个问题啊，因为前面我听懂了，后面没听懂。你离开天津是因为你死党要回去吗？不，我只是说想换个城市来磨合一下我们两个。你为什么会觉得城市跟两个人的情感有关系呢？因为什么呢？算是各种因素吧。因为我老家那边的话，我的朋友比较多，所以就是说他们也是涉及到了各行各业。我感觉就是这跟你们俩的恋爱关系有什么关系啊？去了怎么说也算是多个朋友能帮多出出主意吧。就是去了以后他孤家寡人，你好欺负他？哎，不是说好欺负，这没有欺负不欺负的。他恐怕就是这么想的，是吧？还要跟他处吗？就看他的意思吧。如果他可以留在天津的话，我或许再能跟他磨合一下。但是如果说他执意要回去的话，你觉得你们俩的问题是什么？我不能离开这边，因为我是我妈一个人拉扯大的。我虽然不是天津人吧，但是我们家就在天津周围，离这儿特近，一个小时就到了。因为她现在是执意要回青岛的。如果我跟她回来青岛，我妈怎么办？我没有办法把我妈一个人扔在这儿。所以前面那些开个玩笑，是不是个玩意儿之类的，不过是小情侣日常争吵的一个层面。最核心的是现在面临一个情感和事业的选择，是吧？对，我觉得那是发展。如果去青岛的话，你们是没有未来的，而且你压根儿不会去，因为你要照顾母亲，是吧？你怎么考虑这个问题的呢？我感觉我们两个既然都不是这里的，换个城市发展，我感觉是无所谓的。他母亲的问题怎么安排啊？只要说到了青岛那边的话，我们两个，因为我朋友涉及各行各业嘛，只要说我的业绩有起色，把他的父母接过去住，完全是没什么问题的。但是我觉得如果一个人有能力的话，他在哪儿他都能发展起来，为什么非得要一定要回老家呢？所以以前你们并没有因为这种事儿争吵过，对吧？这种过去的争吵叫小打小闹，有些可能还增进感情，现在叫触及双方的底线利益了，对吧？对。你最担心的是什么？是害怕去那边发展不起来，还是去那边他欺负你？我最担心的两方面，一方面是他现在就这么强势，那以后还得了？其实我是个本身就很强势的人了，但是他不为我改。我看不到这个男生未来会疼我的那种趋势。对，还有第二个就是我妈妈的原因，因为他把他的兄弟放在了我的前面，我为什么要把我的妈妈放在你的后面呢？还想跟他交往吗？怎么说呢？如果说他同意跟我回去发展的话，我感觉就是说还可以。你呢，姑娘？他如果愿意为我留在这边的话，我也可以继续。好，所以你们俩真是一路的人，何其像也。该怎么办呢？彼此都不愿意让步啊，但是对这个感情好像似乎有一丁点的留恋。老师们，你们看看，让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你们俩都不愿意让步，那就各自退一步，回到自己想要待的地方吧，这是最简单的处理方法。好的感情一定是双方愿意彼此共同在一个地方好好的生活下去，并且我觉得好的感情，第一个至少有不去比较和诋毁对方。但你俩不是，你俩随时随地在诋毁，随时随地在比较，随时随地都在说对方。第二个，我觉得如果一段感情变成了有条件，而且必须满足什么什么苛刻条件，那这样的感情谈起来一定会很累，因为他不是谈的是爱了，他谈的全是条件。所以两位年轻人，你们两个既然都不愿意为了对方去放弃一点东西的话，那不如就坚持自己的选择就好了。我跟你讲，姑娘，一段好的爱情会让一个女生变得可爱，变得优雅。
但今天在台上，你既不可爱也不优雅，说的不好听点，你有点像一个泼妇一样，你在不停地骂，你在不停地说，你说的很多话既快也难听。如果你真的觉得这段爱情让你变成一个特别美好的姑娘，你喜欢的人能给你送一束花来，你喜欢的人能珍惜你所买的东西，你喜欢的人大大方方地把你带到他的朋友面前，好好地介绍给你。如果你真的喜欢这些，那你的内心一定是特别的温和的，你一定会感觉特别的放松。但是你现在一点都不可爱，22岁的女孩，我刚刚在想，我说这女孩说话当当当那么快，好像经历过人世间沧桑，再一看年龄22岁。我没有遇见她之前我不是这样的。那你也可以选择不过这样的生活。所以姑娘，你好好想想，如果我想要一段爱情让我变得越来越美丽，越来越漂亮，越来越可爱，那我一定会选择那样一段感情，无论他在什么地方。但如果他不能做到，不仅在这个地方做不到，出去也一样做不到。所以有些感情该断则断。同样对于男生来讲，不爱就好好跟他说放手。他不是像你说那么不堪，至少我觉得看到衣服袖子上有点油渍，想要给你处理，这就说明是在乎你的。如果你觉得你真的老家是你最想要发展的地方，就好好跟他讲，我没有办法在这儿待，但我尊重你的选择，友好的告别，体面的分开，要不就好好留在这儿，真正的相守。首先你脾气暴躁，滑雪场门口买票脾气暴躁，然后自己一帮朋友带着女朋友出去吃饭，你脾气暴躁，你滴漏着她，把她滴漏出去，你知道吗？你脾气很暴躁，而且我看着你，我想问你一件事儿啊，你说你对一个女人好，人前你可以大男子主义，但人后你得疼人家吧，或者人前你让人家有足了面子啊，人后的时候你们家事儿你做主，这都可以，你总得让人家得一个吧。你在人前去倒水去，哎，你们吃啊，回来，水凉了快去。你在人前把他当使唤丫头一样呼来喝去，人前你得是爷，在人后呢拿着一束花上门道歉，快点，我都来道歉来了，面子给你了啊，接不接着你看着办。人前人后你哪儿疼他，小事儿你都做了主了，大事儿去青岛不去青岛拉倒，小事儿大事儿你都做主，人前人后你都是爷，你告诉我你爱他在哪儿。还有你自卑，我们说两个人相爱应该彼此促进，你为什么怕他专升本啊？有些人必须生活在面子里，来跟我去，为什么跟我去？你得给我长长面，往那儿一坐，端茶倒水，别擦了，有完没完。越在人前好面子的人，骨子内心深处越不自信。没事，接着争吧，我们这儿不管对错，都希望你们好，但是你们想让我们给你们现场分出个强弱，各自加油，或者可以换个人，也许没人跟咱们争强弱呢，对吧？什么事儿都可以争强好胜，唯独感情不可以。感情就是谁越先低头，谁就是那个最爱对方的人。请问你们两个人在争吵当中谁先低头？谁都不愿意，谁都要一争高下，谁都要说听我的。拜托，你们俩都太像，你们俩在一起没有看出感情来，只是看，嘿，我这样的人我都能在一起，我多能啊。恰恰就到最关键的时候才会看出说到底你们是在一起是情啊，到底在一起是一种较劲呢、啊、就是去不去青岛，谁投奔谁的事儿。女生一定要留下来照顾母亲，有情可原，男生想回到青岛去开展一番事业也是可以理解，但敢不敢异地恋一段啊？敢吗？
为什么没有这个选择呢？为什么一定要说非黑即白？要不是我听你的，要不咱俩就拜拜。为什么都是这样？没有一个折中，没有一个包容，没有一个商量，没有一个长久的规划，只看到眼前，你要听我的了，那我就是有爱情，不听就没有爱情。错了，一塌糊涂错的。就如同那个衬衫上有了污渍一样，女生眼中的污渍是男生现在最关注的吗？是那个情景下他最在意的吗？当然不是。那为什么你不顾场合，不顾他的感受，就要一定要做成那个样子呢？还是都想着自己，两个都很自我的人怎么可能在一起？真正的爱情是可以把两个自我的人磨得可以融合，同时还有各自的空间，这才是爱情。你们有吗？所以说你该专升本就是专升本，你该回到青岛去发展就去试一试。但是我给你的建议是，不是因为那边朋友多你就能发展，你这个城市混不好到那个城市也一样，因为你没有变，你得从自己开始变，才能让整个生活变得更好。就这样，在人前对自己女朋友或者说对自己的女人好，尊重自己的女人，这是丢人的行为吗？是没面子的行为吗？越是尊重自己的女人，越是对自己的女人好的男人，才会让别人另眼相看。所以您的格局就是那么大，你的格局决定了让你在别人面前对自己的女朋友颐指气使，你的格局决定了对你的女朋友是这样的一种态度和行为。就刚才曲总说到的这个问题，为什么两地就不能谈恋爱了呢？异地情侣那么多，我们只是分开在两个地方生活而已，我们的感情断了吗？没有啊。为什么一定要把另外一个人逼到自己的城市才能再继续爱呢？那只有一个原因，就是不管你们在不在一个城市，你们的心也压根儿不在一起。所以既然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正好利用分开的这段时间，谁也别强求谁，我们大家各自冷静。最后男生，我告诉你一句话啊，治得了你脾气的人是你爱的人，受得了你脾气的人是爱你的人。女生你也别哭了，我觉得你也不委屈，你在这段感情当中也是颐指气使的，你只不过没有他那么强势，只不过在跟他的强势相比起来你略逊一筹，你现在流的泪是因为你没办法做到你的强势了，而不是因为你有多么爱他。谢谢。恋爱谈的什么都不顾了，你们都不是口不择言了，怎么可以叫一个人那玩意儿呢？太难听了。你的男朋友都这么不堪了，那只能说明这女人不怎么地啊。你也是一样的，我觉得两个人都没有活出自己来。男生似乎就笼罩在所谓的那个铁哥们儿的阴影之下，人家去哪儿你去哪儿，你的脑子呢？女生其实也一样啊，男朋友都这样，有如此多的不足，你帮过他吗？除了讽刺挖苦，除了跟他对着吵，那你跟他不是同样的人吗？说他脾气大，你脾气小吗？说他不尊重人，你又何尝尊重过人呢？你们好好琢磨琢磨吧，一起进入真情六十秒。你喜欢我，我知道是真的，但是我曾经喜欢你也是真的。我本来来这个节目是来争对错的，但是我争到一半，我发现他根本就不是对错的问题，我们两个可能根本就没有那么爱对方。你觉得呢？我觉得我们两个确确实实可以各自考虑一下。我身上有很多毛病，我也知道，我也有想去改过，但是我觉得你根本就不真诚，你也不会去包容我。
谢谢两位，请回吧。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我们节目组的唯一官方报名热线是02-2360-6301，有情感困惑的观众可以来电报名，不收取任何的费用，小心被骗。周老师，预测一下，双不出。我觉得男孩有可能出来。来，我们看看他们自己选择是怎样的，请开门。哎，在一段关系当中失去了尊重，这个关系总有一天要破灭。还是那句话嘛，祝你们分手快乐。要再一次谢谢四位老师给我们做的精彩的人生分享，也谢谢电视机前观众朋友的收看和陪伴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谢谢大家。